颗心想唱首歌给你听，歌词是如此的甜蜜，可是我害羞，我没有勇气对你说一句我爱你。我的心想唱首歌给你听，歌词是如此的甜蜜，可是我害羞，我没有勇气对你说一句我爱你。为什么你还是不言不语？难道你不懂我的心？不管你用什么方式表明，我会对你说我愿意。是长得比较高了。哎，乔乐，你想不想灌篮呢？我？怎么可能灌篮啊？可以。啊哈哈！耶 3 seconds left in the fourth quarter. Steve Nash gets the ball. Cuts it up.Oh, he goes for the dunk! Woo! Yeah! Yeah! 哇，你终于笑了，笑起来真的很可爱。乔乐，其实我会来这里，主要是跟你说，喂。我暂时还不会回台北。我知道今天全能队的教练今天会来选球员啊。哦，可是我现在有比进全能队更重要的事情。嗯，没错。不过我想拜托大家一件事。怎么不跟大家一起玩？你不开心啊？我没有不开心啊。自从那件事之后，今天是我最开心的一天。小乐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会每天想办法让你开心。小乐，你知道吗？我之所以会跑来找你，还有放弃全能队的甄选，都是因为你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喜欢你，乔乐。当你的目光总是追随阿信的身影时候，有没有发现我的目光总是追随着你？阿勋，对不起。要对不起的是我。当我知道阿信把打赌的事情全部告诉你，害你伤心地回到乡下之后，我除了心疼、难过，居然还有掩不住的高兴。高兴？没错，就是高兴。因为你现在可以放弃阿信，回头看到我的存在。阿勋，我现在没有那个心情。我会等你，
我愿意一直等到你完全忘了阿信的那一天，只是你要让我等，不要连等待的权利都不给我。希望有一天，我听到的不是谢谢你，而是喜欢你。不聊这么多，而且就是买了手机才吃不起。我下个月给你，让我讨巧了。对你说一句我爱你，哪像你们啊，每次练完球狂擦凝胶，像你们敷面膜一样。难道你不懂我的心？乔乐，阿信今天要出国去加拿大，我会对你说我愿意。你再也不回台湾了。Thank you.